Hi, my name is Kai Wan. 如果你在拍影片，那有一半的重点都是在声音上面。如果你的声音听起来像这样子，你觉得还会有人继续看你的影片吗？我猜应该是不会啦。声音听不清楚，那你表达内容就听不清楚，你上字幕也没有办法挽救。所以今天呢，有一个厂商寄给我一个小小的无线麦克风，让我来开箱跟大家分享。这个就是我们的 Magic P 啊，美极品的双麦好收音无线的麦克风。那我们的盒子里面就有两个麦克风，还有一个接收器，就是插在你的手机使用的。那盒子里面还有附给你一个小小的束口袋，还有一个产品的说明书。盒子里面还有一条 USB Type-C 的充电线，那这个是1:2的充电线，所以你可以一次同时充两个麦克风这样子。那我手上这一组双麦好收音，它是一个1:2的无线麦克风，所以你可以一个麦克风给别人，一个自己用这样子，或者是你一个想要录什么奇怪的环境音啊，或者是乐器的声音，或者是你想要呈现给大家的声音都可以。那一个就是你在说话的声音。那它的接收器呢，就是它可以直接插到我们的手机上面，它是写说不用任何的 app， 就是直接插到手机你就可以直接使用了。我不知道，我们待会就来试试看。那它也有一个 iOS 的版本，但是我现在拿的是一个 Type-C 的版本，就是给 Android 用的。那我们就直接拿来看看到底用起来怎么样。那加上接收器之后，你的手机看起来就像这样子。那你想说，欸，它占用你的充电孔，你怎么充电？你直播会很耗电啊，你这样子会录到一半没电。那这个无线麦克风的旁边有附给你一个 Type-C 充电的孔，所以你可以边充电边使用这个无线麦克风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来配对一下，看看我们的声音听起来怎么样咧。内建的麦克风收音听起来就像这样子，所以你如果直播啊，或者是你开个会干嘛，拍个影片听起来就像这样子。所以现在麦克风距离我大概20公分左右，那你如果你要别在身体上也是可以，那你要把它藏起来，像是我把它藏到桌子旁边，像这样子藏到桌子旁边，那你这样子就可以清晰收音。那其实可以再藏更下去啦，让麦克风消失。但是我想要让你看到可爱的麦克风。那我自己是觉得收音这个东西呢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主观。像是我的声音可能比较低沉，那你的声音肯定跟我不一样，因为我们不是复制人嘛。那我们的声音不一样，那用的麦克风其实也不一样，所以你就只能大概参考一下我们的声音听起来怎么样。那我待会也会拿出去测试，然后就是录各种不同的声音，让你自己决定说，欸，这个麦克风到底适不适合你。可能适合某些人，但可能有人特别不喜欢这个声音，那可能就不适合它，你们要自己决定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分享一下它的功能的部分。那它后面有两个夹子，可以夹到你的衣服上面，那整体重量应该是算是非常非常的轻巧啦，就应该是没有什么负担。那你使用的情况，你如果想要让你的麦克风静音，你就轻轻按一下开机键，它就变成静音模式。就是你如果有人要去上厕所，你不想要录到他上厕所的声音，你就可以叫他按静音模式，就不会把那一支麦克风的声音录下去。但是回来要录影的时候，要记得再把这个静音模式关掉，你才能继续顺利的录音。好，那我们就到处走走，来录制一些你可能也会录制的声音。我不知道，就除了人声以外的，可能吃食物嘛之类的，我们就到处录一些声音，然后看看1:2啊，然后一些它的声音效果怎么样，你们自己听听看。寻找神奇声音，你用的是超音波在讲话。对啊，对啊，我就变天人了。美妙的水声，正式的进约的1/5。你一定是想了麦克风。按人质的进约1/3，都有机会哦。丢硬币。原来是在丢硬币那分。欢乐的海边，你可以再走远一点啊，你可以走到遥远的地方，你就可以走到世界外面去，可以走到它断讯为止吧。但你看不出来它到底有没有在录音，而且你现在也根本听不到我在讲什么。搞笑，新食物，你这是什么面啊？这是泡面啊，面，你这起司泡面看起来像，对啊，起司泡面。然后重点是为什么起司泡面还复发？这个起司泡面还复饭，起司泡面复饭，太欢乐了吧？那这个双麦好收音其实没有什么使用难度，就真的是插到手机上，你就可以开始你的表演了。OK， 那这是我们今天的 Magic P 啊双麦好收音的开箱跟分享影片。当然，喜欢这影片，按赞，对我们频道可以看更多的相关影片。这里有一个全部都是开箱影片的 playlist，make sure you check it out。My name is Kai Wan, and I wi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. Bye bye.